快放开我，奶奶，我错了，别把我绑在这儿。整天毛手毛脚的，今天就让你当着见识。奶奶，以后打碎一个碗就绑他一次，打碎一个碗就绑他一次，让咱晒着。奶奶，我不敢了，我以后干什么都小心一点。奶奶，你别走。姐夫哥，热死了。奶奶，你说贾珊珊在外面晒着，会不会晒晕呀？没事，谁让他不长记性的。姐，救救我，快来救救我，头好晕呀。珊珊，珊珊，醒醒，珊珊，珊珊，居然敢这样对你。奶奶，这空调吹得可真舒服。这可是珊珊妈新买的空调，能不凉快吗？你今天想吃什么，奶奶给你做。好呀，你们两个还好意思在这吹空调吃东西。他打碎了盘子，我教育教育他，怎么了？有你这样当奶奶的吗？家里的家务活都是珊珊在干，不过就是失手打碎了一个盘子，你就把它绑在树上都晒晕了。今天我也要让你们两个感动一下，走。放开我妹，放开我妹，大孙子，你救救奶奶。奶奶，你先来绑着吧，我去叫人去啊，绑着。看见了吧，这就是你最疼的大孙子。